黑白，只是黑白，竟凝结了千年潇洒的文脉。粗犷，竟是粗犷的线条，却足够了山海的坚毅。写意，数不尽的风情，恋恋草木的走游，无法刻画的写实，不如写意尽兴。观望似远又近的海峡，来回跌宕多少情愁，也只能观望遐想。在秦壁写景是百年的记忆历程，迈出了千年墨痕，弥合了大痴佛老的孤独与雄傲。展卷细读，两岸风声交织激荡，千古文思拍案而来。